我要闹北门，表演者柯德纳。你都是给他拍的，没有给咱们啊？拍你，拍我？不是拍你，拍你，没有哪儿连拍带拍你，我怎么那么高分呢？说的好啊！哦，这多少人你看不少，三楼的、四楼的，哪儿有那么些房子？捧您来的，不敢。于谦老师，那别老师。真好啊！啊，真好！会，中国说相声歌里边，您得算是头钩啊！哎，不能这么说，您好不了。好啊，台上说学逗唱，样样精通。台下的人忠厚老实，这个人没有毛病哦，你信吗？不是这么回事，我信。气那我常言说得好，金无足赤，人无完人。哦，您是个例外，是吗？您是个完人，太客气。这人都拍完了，拍完了等于什么呢？完美，哎，完美的完整，挑不出毛病来。过奖啊！吃的喝的穿的戴的开的车住的房，那说相声桌里边您算是热辈的了。哎，不算，不算。哎，两米人得死，货比货得扔。哦，不是每一个说相声的跟您都不一样。哎，那倒是。人分三六九等，肉分五花三层。您见过于老师，你就您师傅猪肉。哎，您见过于老师，您这没怎么见面，别说那么好。我非得喝团子吗？我是个完美主义的。您是一完美人，不会行吗？跟您比不了。虽然说都是娱乐圈人吧，哦，但我很疲惫。干嘛疲惫呀？我很羡慕你。哪儿了？我认识好多说相声的，嗯，平时没什么演出，哦，就是因为庙会。庙会？年三十之前这人没用，不干事儿。初一到初六一年演六天，哦，不吃低保活不下去。您闲着，瞧瞧他，再瞧瞧您，那是一个位置吗？不一样，您就是三十三层天凌霄宝殿的顶子上那尖儿上，我以为跟那儿坐着。哎，这个坐哪来的？形容您之高啊！还有说相声的啊，十八层地狱底下有一小煤窑，在煤窑里边掏下水道。太低了，一高一矮，多大的悬殊，都差点儿啊！您指定能快乐，凭什么我不能快乐？这是没意思啊！人都没有好处，那是，尤其是演艺圈哦，都愿意做明星，哦，都想当一线的演员，那是啊，一线、二线、三线的，熬到一线不容易。那当然啊，然后我见演员，哦，我是一线的。我说没听说过，是吧？一线演员咱们都叫出名来。对呀，啊，二线的是瞧着眼熟，对上号，这叫二线演员。哦，咱也知道演过戏或者干过，叫什么叫什么来，熟脸那是二线的啊。一线的既知道你是谁，还叫出名字来。哎，还有作品。这我一线的，瞧看半天不认识哪儿一线。我是一线的，过了来瞬间就是我们一线的。你看看人这个好多人为了成腕，为了成角，为了成明星，付出多大的代价。付什么代价？哎呀，想火想红不容易，是有的熬一辈子熬到八十，才熬点成绩来，那都不容易。但是回头一看，岁月无情啊，老了是吧？也有简单的啊，打小三四岁一晚会这孩子火也有啊，还成名的有也有啊。只是这两者之间多大的悬殊，哎，一老一老。那于老师这就是我觉得不算投机取巧，主要是实在，一方面是努力，一方面是机遇。那下功夫努力好好说相声练功，嗯，还有机遇，当然有脚步了。
怎么能让观众认识呢？啊，把自个儿照片全忘了。西进来的领带，你这样的村子，这人生不接，我这哪有证明？别人来一块儿，买保险去，人家开那车，宝马、好车、奔驰，是你再说相声的啊，一箱的夏利，一箱的夏利，人家地铁谁坐呀？天津嘛，廉价千面都有啊。您景星吃的东西，早上起来会先居的草根儿，吃一口小叉金卤煮，晚上砂锅鸡炖饺子，这景星得做到底，好这口吗？咱们跟人家怎么比呀、啊？比不了。那个衣裳拿起来多少钱？那人小包，这么大小包，对，挂着好些小方块儿、啊，那个叫什么？一万多，是 LV 的，哎。看你看，哎呦喂！他们家这么厉害，对，哎呦喂！你这太好了，还是LV，外边人怎么了？还是LV。咱们行吗？你花你舍得花几十万买件褂子吗？对我那个，就像我们这啊，就穿鳄鱼的吧，那也不够。还问您鳄鱼的脑子冲哪边儿？盗版的鳄鱼这么在这儿，那儿住人都纳闷儿啊，地虎的褂子，地虎这牌子，我就说这个意思，都是平常差距怎么这么大呢？我很苦恼，你走到街上我自己就实在我实在难受，怎么了？半尺龙泉万字书，上天生我一颗龙，不能报国拼天下，我是真上公。这什么来着？唐诗吗？唐诗怎么还有媳妇儿呀？八道病诗吗？别听这诗啊，正念诗呢吗、啊？哎，打这边，瞧你熟人，好、哦，你父亲呢？哈哈，哎，这地儿别加门字知道吗？加门听见了啊，你父亲。于老爷子是，哥老头打的洗头房子，出神不备。俺们不敢这么精神，很精神吧？是吧？对吧？俺挺精神，看样啊，满面红光啊。是，老爷子，您挺好的。哦，找的是你呀？啊，我说您这是打哪儿来的？这是，我这打的路过，在门里边做一局的。敲着窗户，噔噔噔噔，我一看太三俗了，我进去完了三俗。您这么惨三俗啊？好家伙，您太高兴了。这个您没遛弯去啊？啊？什么？您没遛弯去？是。哦，我没遛啊，我没遛。你爸还没遛？没遛弯，这话您说清楚。你爸没说这弯字儿吗？你我呀，没遛。没有啊，王老师，那挺好，您去吧。哎，不是愁眉苦脸的，我说这要姑娘都疯了，我就没有主意。那怕什么小子？走啊，老哥哥交给你。什么味儿？什么爷儿俩的老哥哥？对呀、啊，你父亲名字叫于哥哥嘛。我爸怎么那么嫩呢？啊，老哥哥嘛，哎，我说好，我说您开导开导我们。行，您先站着走。哦，你回头那是酒吧。哦，进来。酒吧。爷俩坐着，呼声过来的。嗯，吃点什么？啊，来点什么？
来瓶85年的九 F 啊。85年的牛 XO 烤俩大腰子来吃包吃了一块儿去拿过来拿过啤酒来你爸当啤酒那么多你倒完了磕一下我儿子用的来爷们儿哎咱们俩从没遇见啊这学的还给你说呢好你这样做是对的说人们到处走水往低处游、哦、知道吗人得有志向、嗯、想当初老哥哥我、嗯、啊我就是有志向别老哥哥你还老哥哥是吗我当初也想成功但是因为当时懒、哦、差400分没考上北大你做跟人电影的现在你有这个要求你想成名好分、嗯、我告诉你有窍门要想出名先得出书、哦、要想出书先得出事儿知道吗出事儿我刚才差点出事儿这时候过警车回来逮我来我蹲着不理别丢人不丢人的好像最实在最实在啊露脸的事我说我实在是不知道怎么着才行啊我很想出名了不起啊你给我开个道吧说我一看我们这行你看别的事不现实了对就这行不管是音乐舞蹈啊电视剧啊曲艺啊戏剧反正里面能混出来吧都行啊可以说你看什么我还两张票晚上你给我去看看就是音乐厅那儿高雅音乐欣赏我说你跟我去这两天没事你陪着我一块儿好我们这行都转遍了九点你给我出出去老师你要去吗是啊晚上跟我去晚点你们都开演了让他去音乐厅人抬着一个小提琴演奏家拉着提琴呢小提琴啊往里走啊声音大点老师我看你说你闹的都穿西装打领带身份证坐这儿不敢说话这是归庆幸哼你看你爸有素质啊他懂啊哼好好看太累小弟弟啊看你小时候你爸犯罪啊这孙子还得去他当父亲能看见哭着啊这个大哥不是大爷不累的你大爷这个不是很合适适合我也看纳闷这都电锯了这当初那也太了我说你看我干点什么合适呢孩子你干脆就你唱歌吧哎唱歌儿唱歌吧唱背是吧唱歌吧歌曲吗唱歌儿唱歌吧从大歌星里唱好演的那么厉害不是我的嗓子反正唱戏倒是会几段唱歌儿发音位置不一样对早起啊早起我带你出去喊嗓子去我练声四天我跟你一块儿老孙自选给他写的大喜都忙出来了你跟老头儿点好行不行你爸说先住这儿你说啊我开挖野地我说一看啊啊啊一回头狼都来了狼就是看着没敢动啊没敢动过你爸听我的啊啊啊狼跑了对吧这太对了对啊狼都爬楼嘛赶紧回家了我说大爷我这个小唱歌儿可能失败了哪儿也不够哼我说我还是演个电视剧演个电影好一些影视剧好 啊但是就说好了啊不要看那个品味俱佳艺术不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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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艺术片是什么比如说色戒来色戒是艺术片人体艺术片您看他就看人体了就爱看这个是啊不是我也去演不了这个哎我也不认识这个导演那个行挺能进的啊我给你介绍啊他是我认识哦当初于谦拍三级片就我认识我刚刚拍过三级片拍过央视播的你演过三级片吗？三级片小制作就三级一二三三级，这叫三级片儿。你管它叫什么？电视剧三级片，你怎么你也配呀？拍三级片我都不配，你成河南九号我弟弟，成九号我。
我说什么地啊？我说太好了，您给我介绍一个。老头效率太高了啊！还问来了，有大导演要拍这种，好找我。我说好啊，好不是？您打电话请人吃顿饭，聊一个。导演倍儿随和，啊，都不复杂，吃兰州料理啊，兰州料理叫宽条加肉，不吃香菜，就是兰州拉面，料理啊，一见面我当时就惊了啊，这导演太清楚了，是啊，一脸的胡子，我、啊，老姐看我尿，这个金丝叫什么？服务员啊，这样啊。过去的经过我个人太好了，我说你怎么这么有气质的啊，这有秘诀吗？啊，有什么秘诀，无非是勤奋吧，我把别人喝咖啡的时间用在喝啤酒上，还不如喝咖啡呢，坐着赶紧上料理，快点快点，赶紧拉，快点给他，哎呀都等着呀，快点是老坐在那一看好衣服，我拿这洗脚的名字洗脚三不是北洋队成员，我演什么呀？男一号，那好，戏很多，那当然，一出场一枪就到那儿，就一面儿，这么大戏我就露一面，是两面怎么呢？后边上回还有明相片，这个现在还不如我弟呢。嗯，大家挺喜欢你的艺术，还真是哦。我问我说。那、这个咱们那个摄影师是哪位啊？我、今儿没来，我没结婚呢，还是忙婚去呢？这还好得了，好得了，这是胡说八道啊！这是人都骗子呀！对呀、啊，想骗我门儿也有。哎，当时我就急了，是拿手一指的啊！我给你滚出去！嗨、哎，谁滚出去？说错了，妈了！回到家来，坐在那儿，眼泪都下来了。哎呀！说人这一辈子多不容易啊！我怎么才能够好呢？还想你怎么才能够出名呢？啊！比如说我要改个名字，会不会好一些？改什么名？人大有心，就是改名之后才红的。哦，我改个名，改什么？以后我就说我是个韩国影星，我叫朴仁宇。哎，你叫朴仁宇。
那就说陈冠希那相片还有咱俩。这都不灵了，就剩下拍写真集了。啊，你自个儿拍。刻骨铭心啊，说得好啊，要想富先脱裤。这话，你看我来吧，我拍完了。写真集，你网上这么些人拍，我火了，我怎么去？那我这一气儿都脱了，我现在光膀子呢。吃得好，那脱不行啊。好一草地光膀子，趴地上，连毛巾被盖好了。怎么了？等我那山珍，来海瑞。
挺好看，好美，赶紧过去了，挺好看，哎，挺好，哎，过头的不值一茬，那你就这样，也不尴尬吗？哎，尴尬了，我这个我这做的什么活儿？我叫郭德纲，你看我是谁？你愿意成为我下一个前女友吗？我打点数。我那当然了啊！你给我带着你过来吗？横九百有多百，给你一人。我是马林。你靠人干了。钱不主要，以后你跟着我，我能捧你，我红了啊！以后就吃辣的、喝辣的、穿辣的，是吧？靠这赚的，我红遍天下，你这一手牌，你就得。你别说了，情义自重，我们只卖身不卖艺。这个就问你了，说的啥？来宝马，门一开，下一小子，一光水玩的，穿着道士挺精神，对对啊，过来了，吓不吓？这是哪位啊？啊，你好。你好。我也是玩乐。你都退化了是吧？咱不是人什么哪位啊？怎么哪位都是人？我就看看。你是谁？你是谁？我打算包的。我就谈价了。和你那儿太大了啊！在我跟前买多少啊？啊，九边打九，尖边卖，从裤子门前卖三四尖啊！光从你那边耍大刀，取一些门口把咱堵起。有喷子远方来，都给人嘚瑟的。今天跟你决一死战，你知道吗？啊，咱俩有没有的？哪？你把枪炮来啊！枪炮你这样，我出了一个很壮烈的一个样子。他没理我，但是那你和他说，你看看啊，慢点，装在车上，马上开车就跑了。你开车跑，我能让你走吗？你干嘛发动我的车追你？啊，追他！我就得跟你疯了，咱俩没完。拦着你的不可，看谁刁得过谁啊！啊，在二环上买风流，仗着我这车有这铁子定位，那就好了。提醒我，前方一百米左拐，右前方右嘛右拐，前方限速六十，前方有红绿灯，哦，灯灯灯着快点灯。终于啊，第一他甩了我了。废话，我没教过他。咱们这国产的脚蹬子不行，螺丝都掉了。一技不成，再升二技就不叫事儿。我呀，找高人去，还有谁？找你大哥出主意。来了，你家那边贴一条啊，就找我十五天之后再来。干嘛十五天？洗头房人逼着。另外，你看这些日子，只要我没事儿，就随时过来。你别看后面斜我，我能见边儿来了。你背着这台子，你非常忙活。你看明天后天，明儿都没写，明儿是雪寒子，但明天喝一杯子给你，还喝出来。啊，就是有时间就过来。因为终归这那边小剧场也都小，这样分散一下观众是好事。这周日晚上，我们这个德云出国就开了。哎，啊，这儿呢都是跑的，周一没有，从周二到周日每天下午这都有，天天啊，
加上书馆，我们这四家剧场办的一年能演1632场。可能孩子们刚开始水平未必如您所愿，对，有一个过程，我们也是从不成熟走向更成熟，是吧？这我有理解，大伙多支持啊，像捧我们似的捧着孩子们，谢谢各位啊。这姑姑呢，在楼上楼下还挂着红灯啊，我可喜欢这地儿了。就抱红灯就是红灯去吧。你们在这里待着，你们在红灯区待着。喜欢看喜洲啊，因为一个朋友叫哥哥。别提这个。你俩瞎说，那是于老师，你不是这样。这也不是这样，这是开玩笑。哎，惹人不该笑不来，实际上于谦。我觉得还是相当不错的，真的，相当不错，台上业务很好。那我说相声，我从小就学捧哏啊，先学捧哏，我一直捧到20多岁，23、24我还一直捧哏演员，我一直站桌子学，这是实话。我后来我看二位，我看怎么着急就怎么着，我实在没辙了，我就跟他们不开了，我自个儿逗，干到今天啊，如果捧哏比我逗，我还辞职，辞职啊。哎，来吧。用了这么多的这个捧哏演员吧，啊，谦儿哥跟我们是最默契，演技也相仿，水平真的好，实话实说，可能有的观众也是从您的欣赏角度看，但我们从专业角度说，这几乎就不好太早，我们跟您相提并论。又过去了，我是吧？人称小何云伟。当初于老师出生的时候，这可能大伙都很了解。你要愿意给我们介绍一下？太棒了！是外公哥，真的，他是一个很好的家庭。啊，他的父亲，他的母亲，母亲什么母亲？谁说的？我说的。谁说的？我说你找我来了是吧？他的母亲啊，他的父亲也是。包括他夫人一家子其乐融融，和谐家庭就是他们家。他出生的时候，他是怀胎15个月的。我儿子怪胎呀，怀什么了？怀胎15个月才叫亲，15个月。幼学是有句话啊，不凡之子必以其生，大德之人必以其寿。那是，知道吗？你就其寿，哎，你不是你其人。其人啊，你想15个月的生，当初史料记载秦始皇是3个月生的，你比我还早。你15个月，你看你比秦始皇史还高。哎，哪是倒肚子呢？你说话你那个气人，好看是吧？跟秦始皇那史似的。你敢骂我爹？我是敢骂的。我想着我心的更低。哎呀，我就形容这意思吧。你实话实说，你再了不起的孩子，15个月没生，谁受得了？不着急，咱俩着急，请大夫。哦，请大夫，你说找那个北京最有名的老大夫，太巴老太太。是太巴老还是巴老太太？讨厌你不尊重老前辈。北京的医生叫什么？医生太巴老先生，当初在皇宫里都待着，过来给大爷看，大总统袁世凯都看过病，那一看完就疼了。隐居的民间哦，在牛皮居那儿的人呢，二大老太太，马老嘛，哦，你父亲就是一进屋子啊，那一进进门这屋子是一股淡淡的尿香，尿的药香，药香，药香，老头儿坐着啊，揉揉嘴香，我还是马老太太，这站着四个学生，北京大名医。是吧？哦，天上罗盖，下罗瓢，叫黄瓜翻肉。小二老头，嗯，老头是熬药
他擦过门子，也说黄叫，也说这挺不像的，这是。熬到好好说，这叫七七四十九天熬得了，功力着的，怎么着？这能办面食。是啊，请动不了。哦、今天最后一天，一会儿看成功不成功。是啊，咱们到一会儿，嗯，怎么成功了？怎么？哎呀，一看黄将，我觉得高兴。哦，好，看着黄将，怎么着？很黄，很高兴。我爷是好将，很好，转下去吧。啊，给你母亲一号脉。哦。小孩儿也大了，小身子。来，伸手，伸手，给你大一号脉。有吗？什么号呀？嗯啊，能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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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连酱萝卜四十斤，酱黄瓜二十斤啊，然后一盆酱萝卜酱啊，男的萝卜酱，男的一女的，喝完大伙都害怕，咸吗？你真高兴，没事，我要飞得挺高。到我们的
穿的这套，套上一闭眼就打板子上下去，到底上，哎呀，那水平高啊，比进洋画里，对吧？水性大了，哇，都想顶二级，那也没有那块儿。嗯，从他等这家人谈资都过分了啊，睡觉没有说，哎，还起了没有？不叫，睡得自然醒。自然醒，安乐死，知道吗？自然醒，天天晚上全家人都有零钱儿，睡吧，宝贝儿，睡吧，跪着了，哎，这临终关怀嘛，是吧？都叫了，起床之后问几点，下午三点钟点，这儿开始做饭。哦，他过程当中，老头老太太媳妇儿吃点热饭，我正等拿过碗一吃，要说这口米饭硬，大师摔，啪的桌子都不干，急了，太行，我要吃本饭。哎，媳妇儿还说你如何出去啊？我一会儿就走啊。你买一米去，知道吗？吃。吃饱坐在这儿，拔嘴开始刷牙。你这会儿早上你刷牙吗？我吃完饭刷牙，就是啊，吃完坐着刷牙，各种牙膏都摆齐了，市面上是有都有。俩一坐，坐着看，要我买什么？写中国字不要？哦，那外国进口的，我来那最好。那我看广告，外国人用这个，有的外国女的做广告吗？我也用无线电视。钱如尿烫一般，不像话！没有拿钱往心里去的时候啊，老鼻子花钱不心疼。媳妇儿过生日，买辆车，买，这就买。买车呢，不是买轿车，买苹果。是，人家我媳妇说，哎，你买 A 四，你 A 四啊，买 A 四啊啊，买一包 A 四，你看，这二多少？买包纸啊 ，A 四的纸吗 ？A 四的纸合适吗？什么机子都用，知道吗？自个儿天天开着手扶大奔上街，扶着大奔长城的，一会儿走一会儿，一会儿走一会儿来，也没完。赶紧就完了，你出去玩去啊！有好朋友啊，是北京，好出去玩去，别人去，站门口啊，出来，出来，北京出来，买，买个望远镜，买一望远镜，是太清楚了。前儿晚上八点钟，我拿望远镜我在房上，我看你跟你媳妇睡觉，我看了看了俩多小时，拿着望远镜多好。前天晚上八点了，换个望远镜了，怎么旁边就是你媳妇儿。您夸这奖，您这么的给辆臭鸡，院里停着这个。
跟袭人摸呀，哎呀，十多个保安出去拦着，拦得住，那是他练过武术，我今儿十分钟，哎呦，这几个保安的汗出的，汗就开裤衩子呢，就让人给饿了，这裤衩呀，剩下半片还剩半片我也就是前半片我他屁股上一块记住，这哎，别说了，回家我吃完饭，我上家看看他去吧，啊，我不好意思，不合适，到我家，在家吗？出来，哎。我正找你呢，我看买望远镜，我以为呢，这不嫌丢人呢，都是他老以为我忘了，知道吗？哎呀，我说给张票，给张票，都是港台歌星，你看看我啊，我喜欢的，他高兴了，哎，行了，咱们一块儿走，起来，几点演出？晚上演出，准备一下，洗澡换衣裳，披头捯饬好了，骑着摩托车，我在院里边，他说他干这事儿，是不是？车出去了，这车到墙这儿，啪回来了，哎呀，我怎么那么倒霉？我也在车家。这事儿都够缺德的，三下啊，这车哗摔翻了，满地都是汽油啊，满地都是汽油啊，把电话啊带回来拿你啊，三下。弄好，把那缠我要弄好了，再缠好了，缠跟那阿拉伯的王老师，身体很健壮，身上没事就开始脱啊，把缠好了，掉到哪儿了？这块儿，哪儿说你这是？没听说你这个，满地汽油，那是打电话，大夫又来了，搁在咱家里。还是有还得了我都带过去了还出去往外跑出去门下有几个台阶躺在你担架还得讲呢我买一万你这马上不知道我以为是你今天一直买那么一定是你们带回来哈哈走了家带一个就没事儿你还可笑吗我让他带我了那弄好了弄好了然后上医院去都谈好了腿没事那就是牙根子慢点坏了牙根都弄好了你跟刚才一样你很高兴是没了就是上回收了把你演唱会的票拿出来哎呀在北边吊着看演出去吧到这儿到门口不大伙都来了您对您的还有三个女子我的那个都问出来啥都听不懂就是大广告牌子大高兴了得了后边上了开始他们说好进去很疼很疼了你们转了一圈转了这边在原住场这门口我估计多好大家都看看啊看相片等会员啊这莫内又问出这俩高兴正看着呢你低头一扯手绢接着啊不知道赶紧吗拿着条阿娇手机写的手机号码啊阿娇叫的于老师打电话我撞过去徐德亮接电话啊找谁呀啊别找阿娇等会儿奶奶接电话you are
一直捧着，这捧着上去，你让他干这事儿，不愿意，我干不了这。实话实说，还真这不是说存心的，确实不是，他就不爱上这儿来。你看这干这事儿，脑壳怎么这样？这样就没办法，要又吃劲儿不合适，知道吗？带药吃。这个办法，你想的很周到，挺好。你可愿意说相声啊？说相声很简单，但说好了不容易。你这十多年我干的，有人说就说，没人说也说，这无所谓，是不是？嗯，就凭一张嘴，弄好不容易。但实话实说，挺难，越说越觉得不好说。哎，啊，台上多说也不是，少说也不是，说多话你要说观众外行，下架。赶紧鞠躬，一百只手还喊呢，快点儿！再喊不行，哎，快点儿！说不好，观众骂街；说得好，同行骂街。早就红的来帮人告你。挺不容易，不容易啊！再说这个，最近心情很好，快到，快到，快到。是啊。他们提醒了我，我爱跟他们在一块聊这些事儿。哈哈哈哈哈哈！好了，开吧。怕你这跳能拿进来。事儿多，差一个事儿。今年三幺五咱们要演出的话，也无非是纪念群口相声唐玉排油诞生一周年。流氓不代表人民，没事儿，挺好。这药其实于老师有的。还有他，其实他都挺胖的，一直坐在看你。啊，穿着裤衩坐在裤边上，你不知道干嘛呢？去你家要不路，拿裤衩盖住的。胖，晚上睡觉一闭着眼嘴就打开了。你皮肤不光用，这一地方是坑的。你说夏天一上街，身后跟多少小姑娘？哎，看，他热跟着你有阴凉。我给人晒太阳，就这事儿。他们开我见笑，后来就不让卖了。不让卖，对他来说是个损失。我喝不着。啊，好不容易瘦成这样，也不敢再吃饭了。是吧？啊，怕反弹嘛。炒一大盆子黄豆吃，知道饿了来几个，饿了来几个吃啊？那可不当时候，不仅饱饱，好那回，真饿极了，一大盆子端过来，全吃了，吃饭都不差。不吃不吃不吃，那就是咸菜，还是不差不差。咸菜不用嚼劲，都吃了，四斤多，好，好菜。那吃完了渴。咕咚咕咚喝凉水，身上刺激啊！找一澡堂子烫澡去，一肚子好黄豆，拿凉水一喝，再拿热水一烫，你琢磨，啊，都齐了，化学作用，是身体的功耗偏下，学的摩托车发动的。也不是在水里边，坐在岸上，砰！这一声响，白裤衩上溅菊花。哈哈哈哈哈！满池子气泡，老唐老孙吓坏了。于老师快看看吧，啊，水开了。叫小帆啊，好，你先进来。
这个相声演员也会唱老师啊，唱跟两种地方对门唱叫太平歌词，哎，说学逗唱的这个唱就是太平歌词，除了这个再唱什么都是学，京剧歌曲啊都学，那太平歌词是好多人都会啊，他们是喊着单刀会的，喊着单刀会的，都会。都会啊，咱们台里大伙都会的，唱啊，凡是有会的都会唱。嗯，咱们不在家唱什么呢？啊？我干嘛要呢？打电话不是太平歌词，你要装接棍。
一个唱出来就能使您想起一双戏来，是吗？刚才有朋友喊叫小欢，哎，不是京剧，是吧？八度，对，过来，快，八度，八度腔，九度，十度，三度，太不变了，变了，女的也是怎么的？是四郎探母，做工也是一个唱腔，大调啊，你试试，你试试。有这个，有这张先生来捧这个，
断了念吧，断了念的。嗯，嗯，大实话都说啊，咱们不赔偿啊。我说你都不怕，大伙儿开心，你开药真牛，开法人，开眼，开腮帮，开眼都有。我心满准备断了。有时候看看这背着自个儿开心，但是一个人能好几千人做，我都太苦恼了。